场，我们现场的长官，请长官和大家挥手，也请大家给予热情的掌声。And now, after the opening drum performance, the introduction of our VIP guest. 我想大家知啊，咱高雄有发展这个离岸风电相关的海事工程、造船、钢铁，咱有咱的优势。啊，中央诶，在这个部分推动我们整个风电、离岸风电的这个产业啊，所以讲对咱高雄来讲啊，这是一个足重要的机会。积极推动整个离岸产业在地化的工作，跟国外今天国外来了很多的知名厂商进行了一些技术的转移合作，也跟国内的11家今天要成立这个产业联盟。我要跟市长报告一下，11家有7家是高雄在地的产业啊，所以中钢也会跟一些这些产业链来提供地方的工业就业机会跟促进地方的